你先。英国的对手啊，是这一批里边顶尖的选手啊。那我们英国也是去年世锦赛的亚军，杭州站的冠军，更是我们国家队重点培养对象，一点不比他差。新人王对战新人王。打快球了，行，比比赛还精彩。本场比赛是11局6胜制，林逸阳已经率先拿到了赛点，场上的比分是73-0。对，孟小冬现在即使有机会上场清光台面，也得做2杆的斯诺克才能反超。林逸阳只要打进这颗黑球，基本就锁定了胜局。80。这一杆打得非常的漂亮，林逸阳成功的把红球 K 砸了。96。105。漂亮啊！这一局看来他不仅仅是想赢，而且是想拿满分的样子。
陆海，去年的时候，我在赫尔和林一阳打过。自己的本土球员拿下一杆147，我想这份荣誉呢，不仅是属于林逸阳，也属于中国军团。是的，感谢林逸阳、胡晓东。老人家年纪大了，估计做不了这么久。绝伦的比赛。而且大家要知道，在整个斯诺克的历史上，147满分杆只有100多次，而且每一次呢都会被国际台人记录在案。那我们也要恭喜林逸阳，恭喜他。恭喜！老师说你打得很不错。老师呢？还在等你。好了，不敢出去。我说话可能不好听啊，你别介意。你老师都70多岁了，如果非要等到有成绩了再回去，你就不怕来不及见一面吗？走吧。
小六儿，哎呀，小六儿，小六儿，小六儿，长这么高了，哎，小六儿。多少年没看见你了，手也长了，我都握不住了。这外面天阴着，您还来看比赛啊？万一下雨了多不方便。等下回，等我下一场比赛的时候，我提前给您电话，咱们在家看。哎，在家看好。老师，我收拾一下，我送你回家。哎，回家，回家，哈，回家。哎，你还记得你在这儿住的时候啊？记得。你看看，没变。老伴儿啊，哎，老伴儿，你看谁来了？小六，师娘，还记得师娘？当然记得。长大了，你刚从东信城走的时候还小呢。哎呦，太好了，这么大了。今天高兴，不说过去的事儿啊。哎，今天啊，你老师说你一定赢，他让我准备了一大桌子你爱吃的菜，就连你最爱吃的青椒炒肉丝啊，也是他点的，他都记着呢。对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快进屋，快进屋！哎，都快进屋啊！来。